天公呀，落水呀，阿妹呀，带点草木来到杭水边，杭水呀，水中呀，就来就一样。Hello， 大家好，我是唯一，我是来自竹东的客家人。刚刚唱的这首歌《天公落水》是客家创作歌手邱连青他改编的歌曲，那唱起来呢变得非常的年轻，然后有活力的感觉，非常的喜欢。但这首歌的歌词内容在讲的是失智老人的生活，所以也让大家可以探讨一下失智老人他们平常需要大家怎样的关怀哦。在大伙房下我的歌的单元里面会介绍这首歌曲，大家记得要来听哦。客委会邀请你一起来欣赏客家音乐之美，欢迎追踪大伙房下我的歌粉丝团，发现更多客家音乐。我是唯一，拜拜。